诸法等性本具法界中，自现圆满三身如内藏本来护主人心法七心无故公正常义，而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发了菩提心之后呢，今天继续宣讲那个诸宗波切所造的极乐愿文大书开显解脱道。开显解脱道当中，主要呢是按照这个举办极乐法会的这个规律规矩来进行传讲的。这个前面呢也讲到了听闻正法的功德，听闻正法的这些规矩。然后呢在这个进入正行的时候，主要宣讲了四大因。四大因也就是讲我们要往生极乐世界的四个最主要的一种因素。那么如果具备或者圆满的这个四个因呢，就能够往生极乐世界；如果没有圆满这个四个因呢，就没办法往生极乐世界。所以说呢，对于想要往生极乐世界的这个修行者来讲的话，明确的了知四大因，认认真真的修持四大因就是这个再关键不过的事情。所以说我们在学习这个论点的时候，一方面就是这个词句呢很简单，但是一方面呢，从内心当中要这个产生一种这个殊胜的境界，要对往生极乐世界，要对往生极乐世界的因等都必须要有一个非常清晰的了知所以说我们要对于这个四大因呢清清楚楚的记在心中，平时呢也是这个经常观想。四大因呢，第一个就是明观福田明观福田主要就是讲到观想就是说极乐世界的就是说是这个所依和人依，它的主尊和这个眷属以及它的这个气世间的功德，了知了这个之后呢，才能够帮助我们产生一个往生的信心。那么第二个呢，就是讲集资进藏集资进藏就是说，如果要有一个果的话，必须要它的这样一种这个正因。那么就是说，极乐世界是一种这个殊妙的净土。那么如果我们想要往生到这个殊妙净土当中去，必须要修行相应它的这个清净资粮。所以说这个清净的资粮呢，主要就是通过七支供来进行宣讲的。七支供当中呢，也有圆满资粮，也有忏悔罪障的一部分。所以说呢，是这个集资进藏。集资进藏呢，就是能够帮助我们往生极乐世界。第三个呢，就是发菩提心净土是一种这个大乘的自信，大乘的自信的缘故呢，所以说我们想要真正的成佛利益众生，我们是选择往生极乐世界为方便的。也就是说，前面我们讲过了三种想要往生的意乐，一个是就是想要就是说脱离这样一种痛苦，第二呢是要超离三界，第三个呢是要利益有情。那么对于大乘的学者来讲，如果今生当中修持这个极乐世界的修法，往生到极乐世界当中去之后呢，很快就可以获得这个菩萨地。有了菩萨地之后呢，很快就可以具备这样一种这个就马上就可以具备殊胜的神通神变弘法利生的自在。所以说我们要要以利益有情的心往生极乐世界。那么这种利益有情的心呢，是符合于实相，符合于大乘道的。还有呢，发菩提心也能够就是说是这个就是说尽可能的减低我执。如果我们真正修持了菩提心的话，那么消息当中自私力作意是可能现行的。那么这个呢，也是帮助我们往生一种要因。还有呢，就是讲到了这个发菩提心呢，也是一种这个很好的集资进藏的方法。所以说发菩提心的修法也是非常关键的。第四个就发清净愿，那么就把自己的善根功德回向极乐世界发愿呢，就是死的时候一定要往生极乐世界。一方面讲到了这个往生极乐世界的四种因。四种因当中呢，现在在讲这个第一个因明观福田。明观福田呢，前面讲过的这个观想刹土，它的这个属于刹土这方面呢已经做了略说。现在讲第二个呢，明观佛及眷属。明观佛及眷属呢，直接是讲这个极乐世界的有情有情界，或者是它的情界，它的这样一种这个主尊和眷属情况必须要明观。那么明观分四：一、明观主尊身相；二、明观其义功德；三、明观主要眷属；四、明观其义眷属。那么在这个四个科版当中呢，我们就知道前面呢就是两个科版，主要是讲这个主尊阿弥陀佛他的身相，还有他的这样一种这个正悟义的功德。第二个和第三、第四呢，主要是讲观想眷属，有主要的眷属和其余眷属的差别。那么观想这样一种这个佛和眷属呢，也是明观福田的一个主要的内容也是一个主要的组成部分。所以说我们要往生到极乐世界当中去，那么极乐世界的这样主尊这个教主他这样一种身相如何呢？他的功德怎么样呢？现在呢，我们实际上通过这个观想主尊的这样一种身相和这个义的功德的方式呢，对阿弥陀佛产生一种信心。对阿弥陀佛产生信心呢，非常关键所以说实际上我们在观察的时候，在这个安利这样修法的时候呢，最主要的一个因，也就是必须要对阿弥陀佛的功德，他的这个愿力等等呢，产生一个
极其清净不退转的信心。如果有了这样的信心的话，其余的这样一种修法就容易修持。那么如果我们对阿弥陀佛没有信心的话，即便也是在修其他的法，但是都没有力量，完全没有这样一种这个推动力。所以说在很多修法当中呢，观想这个阿弥陀佛他的这个殊胜功德等就成为一种非常重要一种这个观想内容，主要是要提起我们内心当中清净的信心。有了信心之后呢，才可以发起这样一种往生的心等一系列的意乐。所以说我们要知道这个阿弥陀佛他一种这个最为殊胜的愿力和最为殊胜的功德。那么此处讲到的是灵观主尊身相。灵观主尊身相一方面，我们要把这个阿弥陀佛的这样的身相他的功德要观想清楚，了知清楚。那么实际上如果了知的话，能够很大程度的帮助我们对阿弥陀佛产生信心。那么如果实在没办法观想的话，如果实在没办法观想呢，那么实际上呢，就是说是他的样子实在观想不清楚也不要紧，只要自己有信心，知道阿弥陀佛他的正在看着我，阿弥陀佛很希望这些众生能够到他的刹土当中去。那么如果有这样一种信心，经常就是观想阿弥陀佛这样一种功德的话，也是可以的也是可以在西藏生死主当中也是讲到了观想及其上师观想阿弥陀佛等的时候呢，实际上就是说是这个能够观想清楚也是很重要的。但实在是观想不清楚他的这个就是说是身高或者是他的这个样子等等，观想不清楚的话，主要是要知道我在祈请的时候他就在这个地方。比如说我们在祈请的时候呢，阿弥陀佛他的功德它是一个变质的功德，法身周遍一切的。所以说当我们观想作意的时候，我们如果能够相信我一祈请在我的头顶上，他就在我的头顶上；我祈请他在我的面前空中，他就在我的面前空中。他时时刻刻关照着我，我发了一切愿，他都能够了知。有这样一种清净的信心，经常去这个祈祷的话，绝对也是能够得到加持的。通过这样的方式修下去，绝对能够往生极乐世界。主要因为这个是一种培养清净信心的一种方式，了知阿弥陀佛有这样一种殊妙功德的缘故呢，所以说即便是有的时候观想不清楚，把这个阿弥陀佛观想很模糊这个也是这个在根本上面是没有大的问题的。或者有的时候乃至我们观想一团红光也可以只是观想一团红光，这种红光我们是观想是一个智慧的自信，可以叫阿弥陀佛的本体，这个也可以。反正呢不管怎么样，这个信心呢是最其关键的。那么下面我们开始讲第一个灵观主尊身相。比刹阿弥陀佛尊红莲宝色光耀眼，无见顶相足轮等32相80好，一面二臂定持钵，住三法一家辅坐，千瓣莲花月见上，身背依靠菩提树。那么这一种这个主尊呢比刹他的这个教主，主尊就是阿弥陀佛，就前面讲法藏就是说是这个法藏比丘发愿最后成佛的这样一种这个自信呢，就是阿弥陀佛。那么阿弥陀佛中红莲宝色光耀眼这个就是讲他的身色它身色就是红色的，犹如这个红莲宝就是说是红莲花的这样的宝石一样的一种颜色。这方面就是讲它的这个颜色是红色的光耀眼。无见顶相足轮等32相80好。那么这两句呢，就是概括性的讲到了阿弥陀佛的这样一种32相80属性法。无见顶相呢是指这个32相当中的这个处于最高的这个无见顶相，足轮呢是处于32相中最低，它处于这个脚掌当中。所以说一个是上面一个是下面，把这个上下讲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类推中间的精要相也是具备的。所以这个等字呢是这个包括其他的这些这个牙齿相乃至于这些手等的身体的精要相的32相80属性全部具备。它这种姿势呢是一面二臂定持钵就是说是它是一面二臂的姿势定持钵呢就是以这个定印双手结定印，定印当中呢就是说持着钵盂，着三法一家辅坐，显现的是一种这个化身相主要是显现的化身相。所以说身上呢披了这个三法一显现是出家相家辅而坐，千瓣莲花月殿上。那么这个是讲它的这个坐垫，坐垫呢是这个千瓣莲花所组成。那么在千瓣莲花的这个上面或者中心呢有一个圆满的月轮，非常白非常圆满的这样的月轮作为坐垫的，阿弥陀佛就安住在这样的坐垫上面。然后后面呢是身背依靠菩提树阿弥陀佛的后面呢也是有棵具有殊胜功德之心的大菩提树这个方面就讲到灵观主尊身相的这个问题对于阿弥陀佛的颜色它的这样一种相好还有它的这样一种这个手持的这样一种这个法器，还有呢就是讲它这些这个穿着的衣服坐垫，还有后面的菩提树都做了介绍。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文字进行观想，或者说是通过文字无法观想的话，我们就可以借助这个佛像
接触这个相片也好，或者接触这个唐卡也好，你观想阿弥陀佛就是这样的样子的。在极乐刹土中安住着出有坏护主阿弥陀佛。那么在极乐世界当中，极乐刹土当中呢，有时候讲中心安住这个出有坏阿弥陀佛。下面就讲这个出有坏三个字。出有坏呢，实际上我们在学习生命三宝经的时候也是讲过，次出的这个解释的方式呢，也是大同小异在这样一种这个解释方法方面呢，虽然有的不相同，但是主要的意义仍然是相同的。因为摧毁贪心的一些烦恼，具足五智慧，降伏四魔敌众，所以称为出有坏。那么首先呢，摧毁贪心等一些烦恼就是出的意思出有坏就是出有坏当中的出字。那么摧毁贪心的烦恼也可以理解成从贪心等一些烦恼当中彻底予以处理了，已经就是说是从贪心等烦恼当中得以处理的缘故，也是彻底摧毁的意思。所以说就是出有坏当中出，主要是已经从一切烦恼当中获得处理。具足五智慧是有的意思出有坏的有就是具足。那么就是说是阿弥陀佛具备这个五种智慧就是说比如当中讲五种智慧或者莫不那么切说呢，实际上在这个显宗的经典当中，这五智慧的这个字也虽然不明显，但是呢就是说意义上面呢是不矛盾的。所以说在讲金专论的时候呢，也是提到的这个五种智慧，不同于注释当中的是五智一般的共通来讲的话是四种智慧。降伏四魔敌众就是出有坏的坏字，那么就是说已经能够降服四魔敌众就像这样一种这个烦恼魔、蕴魔死魔、天魔，像这样的话，这个已经彻底的降服了四魔敌众，所以说呢，就是称之为出有坏。佛陀身体的光芒遍照十方无边刹土，可以说是光芒无量、光明无量、光芒无穷等，因此称为无量光佛。那么现在是介绍这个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呢，它这个阿弥陀佛是梵文翻译成这个汉语呢，就是无量光的意思。就是无量光。那么为什么称之为无量光呢？因为就是说佛陀的光芒无量，或者说是光明无量、光芒无穷。那么像这样都可以称之为这个从这一方面安成这个无量光佛，就是宣讲的这个佛的名字的来由。又因为寿量不可胜数，也称为无量寿佛，这是生之本体的功能。佛陀还有一个名字呢，就叫做无量寿所以有的时候叫无量光，有的时候是无量寿。那么因为它的这个寿量不可胜数的缘故，所以说呢也称之为无量寿佛。那么就是说是在这个汉语当中也有阿弥陀佛无量寿佛等等这样讲，实际上就是这一个佛。然后只不过有的时候在画就是画佛像的时候呢，无量光佛在画无量光佛的时候呢，就画成这样一种这个化身像。如果是念这个长寿咒或者说是无量寿佛的时候呢，就是报身像。那么从报身像显现的时候呢，就是说寿量不可胜数。因为它是报身的缘故呢，永远不可能涅槃的。那么永远不可能涅槃呢，就是说在相上面显现的时候呢，也是从一种报身的形象来进行显现的。那么就是说无量光佛呢，无量光佛如果按照下面极乐愿文的意思来讲，或经典当中的意思来讲，它会涅槃，最后呢会入灭。入灭之后呢，观世音菩萨会这个就是说是在极乐世界成佛，继续的教导有情。观世音菩萨涅槃之后，大势至佛会成佛。所以说从化身的角度来讲呢，它会实现涅槃；那么从报身的角度来讲呢，它是这个不会实现涅槃的。所以说寿量不可胜数，这个角度这个是这是生之本体的功德。阿弥陀佛身相是怎样的呢？慈悲一切众生之标志，其身色宛如太阳照在红莲花珍宝山上一般，微光耀眼夺目极其辉煌。这个就讲到了红莲宝色光耀眼。那么就是说是佛陀的身相呢，首先是讲它的这样一种颜色。颜色的话就是说是表示慈悲一切。那么就是它的这个深色红色呢，主要是说能够慈悲一切有情的缘故呢，所以说它身体呢犹如太阳照在这个红莲花的珍宝上面，那么就反光。一方面就是说是太阳照的方面呢，更加显得这样一种这个颜色非常的鲜艳，而且呢就是非常的这个耀眼夺目，极其辉煌。所以说这方面讲佛陀的这个身色是红色，而且这样一种红色呢，放出无量无边的这样一种清净的光芒这方面介绍了它的这个颜色。那么就是说在佛教当中呢，阿弥陀佛的像绝大多数都是这个红色的，那么有个别的像呢也是这个黄色的，金黄色也有。那么就是汉地的阿弥陀佛的这个画像呢，就画成红色的很少画成红色的很少，一般呢讲的都是这样一种这个，一般来讲都是这样一种这个金黄色的，都是金黄色，而且呢这个姿势呢是站立上台佛教当中呢很多时候都是这个坐像，实际上呢这个都没有什么大的问题。那么如果我们
如果太执着的话，有的时候就是这个会影响它的根本。那比如说呢，在这个阿弥陀佛这个名称上面，有的时候阿弥陀佛，有的是阿弥陀佛，有的辩论的时候真的是也是真的面红耳赤的。那么实际上阿弥陀佛本体上面呢，就是只要你去念都能够得到这个加持。得到加持并不是你把音念的多么准你念了阿弥陀佛或怎么样，或者你念阿弥陀佛又怎么样，实际上就是说是意义上都是没有差别的只要我们就是说能够通过清净心念诵的话，那么就能够得到加持所以指出的这个颜色也是一样的，有的时候是说呢就是红色的就不能够观想成黄色，有的人讲必须是黄色的，不能观想成红色等等等等。实际上在这个生死上面，我们去这个争论很多呢也是没有必要的。那么这样一种这个颜色或者是坐相也好，站相也好，都是观待有情的根性。那么佛陀观待不同的这个有情的根性呢，它可以显现红色，也可以显现这样的黄色。那么这样一种这个意义呢，无著菩萨他在这个金庄论的注释当中也是讲过的。那么因为佛陀呢，他就说是观待众生的意乐的缘故呢，它可以显现很多种颜色的身相，也可以显现是白的，也可以显现是黄的，也可以显现是青的，也可以显现是红的。所以说有情有什么样一种意乐，那么他所见到的这个佛身相或者佛陀给他示现的这种身相呢，就这样不同。那么或者有些大德他的镜像当中所见到的这样一种颜色呢，他就通过这样的镜像来进行宣讲的。所以说从这个方面讲的话，都是这个可以安利的。关键是在就是说我们提到哪一种颜色的这个相才更有价值，主要是看我们怎么样能够适应。那么如果我们现在在学习这样一种这个极乐愿文的时候呢，当然按照这样一种仪轨来讲，按照这个愿文来讲的话，它怎么要求我们就怎么样观想这个方面是这个有一般的一个规律的。但是如果我们实在是就是说不方便观想红色，做成一个红色阿弥陀佛，我们观想起来很别扭，如果能够影响我们的这个修行的话就是无妨按照这个汉地的这些西方三圣的站相，然后通过这个方式的观想，也是主要是信心。那么这个不像一些这个身体刺激圆满刺激的样子要求很严格像这样的话就是一种这个观想，主要是信心祈祷的这样一个问题，主要是和阿弥陀佛的愿力相应的问题。所以说实在不能够观想其他的这样的红色坐像这方面的观想站相也是可以的不管你觉得这样汉地画的佛像非常庄严，那么我一观想的时候就很相应，那就观想这个，那么没什么就问题。那么你觉得就是说当然佛教这样的画法容易相应，就观想这个，实际上的话都是这个没有什么差别的。所以此处呢，对于这样一种这个它的这个颜色或者它的这个站立的问题或者坐姿的问题呢，都是不是最根本的问题。由众多广大福德形成的无见顶相，是指头上有骨肉累积而成的肉髻，除了从正面可以见外，谁也无法看见顶端。那么下面讲无见顶相足人等这一句话的意思，那么就是说是讲到了佛陀的32妙相。那么所谓的这样一种众多广大福德形成的无见顶相，那么佛陀的这样无见顶相是很多这个妙相的功德，很多就是说累积般妙相的功德形成的，所以说呢就称之为广大福德形成的。那么这样一种这个无见顶相呢，实际上是指头上通过骨肉累积而成的肉髻。一方面它是有色身的自信，但是它有它特殊的因缘、特殊的功德所形成。所以说如果你从正面看呢，是否能够看到它的这个肉髻就是通过这个骨肉累积的肉髻。那么除了从正面看之外呢，真正要观察佛陀的这个顶髻，要从上面看呢，是根本看不到它的这个顶端的，没办法找它的顶端。所以说从这个方面安利成无见顶。那么无见顶呢，此处那到去而且通过哈王家不共智慧给介绍了，就是说这样一种无见顶相32妙相之一，能不能见得到呢？能见到。那么能从哪个方向见到呢？从正面可以见到。你从正面见的时候，似乎看到了佛陀的顶髻相，但是如果你真正要去从其他方向去上面去看它的顶髻的，根本找不到。所以说又能够给众生示现32妙相当中的无见顶相，又能够安利无见顶相的本体，就是说从其他地方根本见不到它的顶端就称之为无见顶。那么从正面可以看到这个佛陀大致的这样一种这个骨肉累积的肉体的话，那么也可以安利从这个众生面前可以示现的角度来讲，可以如此的安利的。佛陀的双足掌心有具凹出花纹的八副法轮。那么就佛陀的这个双足掌心呢就是脚掌心的话，就是有凹出花纹的这个八副法轮，就说是有8个符轮，有的说是1000符法轮，有这样一种这个法轮相。咱们经常也有一个佛的脚印嘛，还是怎么样？
那么有这样一种这个法轮像，还有就是以八极像的这个样子，这方面就是以前佛陀在这个金刚座踩下的这个脚印。那么这个踩下的脚印呢，下面慢慢有一部分呢流到这个中国来，在这个玄奘法师带回来。还有呢，就是现在也有现在呢在已经有金刚座，还是有这样一种佛的这个脚印。有地方讲的是为了这个劣根的友情，为了劣根的友情能够对佛产生信心的缘故呢，所以说佛陀在石头上踩下了这个自己的一双脚印，作为这样一种表记作为这样一种这个让众生顶礼膜拜或者产生信心的一种增上缘。由上下这两种妙相来涵盖所有妙相，能了知或能表示佛陀是具足白好右旋等32相福德的大丈夫。然后通过上下两种相，那么无间顶相是最上的相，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双足脚心的主人法轮相呢是属于这个最下面的相，所以说通过上下两种妙相可以涵盖中间的所有妙相。所以通过这两个呢，就能了知实际上呢，阿弥陀佛绝对是圆满的一些福德，是具足包括百毫右旋等，就说是32妙相的就说是这个大丈夫相。这个讲32妙相。那么下面在这个宣讲这个80随心好，能表明正视内在的所有美德，显露于外相，由指甲、赤铜色等80随好所言示。那么这样一种80随心好也是能够表明正视内在的所有美德，显现于外相，就是说是从外相可以推知它里面所具备的这个种种功德。那么就是说，如果外面的这样一种这个相很圆满的话，实际上你可以推知他内心当中的相内心当中的功德绝对是最极圆满的。那么就是通过这个指甲赤铜色，那么就是80随心好，第一个就是讲他的这个佛说的指甲是赤铜色的等等，类推的话有这个80个随心好所言示。妙相主要是指粗相，随好是细相。那么就像我们在《十念三宝经》当中所学习的一些部分也介绍过，实际上妙相呢是讲这个主要的相或者粗相，随好是细相，就犹如这个花和花的这些枝分一样。那么一朵花呢，这个叫做它的可以表示妙相。那么这样一种这个花蕊花瓣它的颜色等等，这个就是讲它的这个细相，或者就是说它的随行好。所以说呢，就32妙相和80随心好二者之间的话，就说是没有大的这个矛盾，没什么大的冲突。那么就是说是80随心好是让32相更加圆满的一种表示更加圆满。那么存在于这个80随心存在于哪里呢？80随心好存在于32妙相当中，所以除了32妙相之外呢，没有80随心好，而80随心好能够让32相更加的圆满。所以二者之间呢是这样一种这个这样一种关系而存在的。下面呢是对于一面二臂所知博语等这个方面呢有什么表示呢进行关照。一面表示唯一理性法身，二臂表示智慧方便二者。那么就阿弥陀佛是一面二臂显现一面二臂。那么就是说是所谓的一面是怎么样表示，还有什么样意义呢？所谓的一面呢是表示唯一理性法身佛陀呢已经就是说现证的唯一的离系的法身，所以要通过这个一面呢进行这个表示。那么关于这些方面的这个介绍呢，在这个佛法当中在密宗当中有很多这样一种标志，每一个它的这样一种这个显现都有它的这个所表示的含义。所以说我们在观想的时候，一方面在观想佛陀的妙相，一方面它的这个像说它的这样一种一面二臂等，它有什么样具体的这个表示呢？或者通过这样一种相我们能够得到什么启发呢？一方面呢，就是说是有这些比如说一面表示的一些法身等等，这个有这方面的这个很多案例。那么积极相有积极相的案例，愤怒相有愤怒相的案例比如说三面六臂是怎么样表示的，穿的这些衣服是表示什么，全部都有具体的介绍。和一面的表示唯一理性法身，二臂表示智慧方便二者。那么所谓的二臂呢，就是智慧和方便就是讲这个一面二臂的二臂。双手结定印表示方便与智慧无二。那么就是说是双手结定印呢，就是讲到的这个方便和智慧是无二无别的。以定印托着充满甘露的佛语，表示以深广正法满足一切众生。那么以这个定印阿弥陀佛手结定印，手结定印的话，就是说里面托着这个充满甘露的钵盂，就是藏传佛教的唐卡当中很明显，你看的话就知道就说是坐着，然后接这个然后呢就是说双手定印上面托着充满甘露的钵盂。实际上这个意思是表示以深广正法满足一切众生，满足一切众生的这个愿望，让一切众生获得解脱，令诸众生最初去入别解脱的标志。身着出家僧衣，即上身披蓝色漆衣及红色主衣，下身穿红黄色舞衣。
然后呢，就是这个佛陀身着三衣啊，身着三衣呢，它的这个意义是什么样的呢？它表示就是让一切众生，让众生呢最初去入别解脱，最初呢以别解脱来成熟，所以说佛陀呢就显示化身相，也是身着出家三衣，上身披着的是蓝色七衣。那么这个在唐卡当中，有的时候是通过蓝色的一种衣服，有的时候像我们这个书前面它是一种绿色，稍微有点发绿的这样一种衣服，这个方面就是一种蓝色的七衣。还有呢就是红色的主衣啊，下面呢下身穿红黄色的舞衣身裙。双足金刚加辅座，表示与轮业等性之意中不动摇。那么就是双足加辅座是表示什么呢？是表示这个安住在轮业等性的正悟当中根本不动摇。所以说呢，就是说金刚加辅座，它就是一种轮业无二，表示轮业无二，而且是双足加辅座呢金刚加辅座它是一种很稳固的意思。一方面我们解金刚加辅座的时候呢，它很稳固就很不容易东偏西倒的。所以说这样金刚加辅座它是一种比较稳固的相，也就是表示在轮业无二的意义当中根本不动摇。佛陀已经彻底的证入了轮业无二，所以说呢是通过金刚加辅座来进行表示的。根据续部密中诸仪轨及嘎登巴仁波切等大德门修行境界中所见，阿弥陀佛所做的法座是有大如须弥山的八大孔雀及无数小孔雀支撑着的珍宝座。那么就是说这个地方讲到的是阿弥陀佛的法座，阿弥陀佛的法座呢下面还要讲，那么就在佛经当中没有很直接明显的宣讲这个法座的这样一种这个构成。那么在有些地方讲的时候呢有些佛陀他的法座有的是大象座，有的是狮子座等等很多差别。那么就是阿弥陀佛的法座是怎么样的呢？此处呢就是依靠这个续部当中讲这个西方讲这个极乐世界讲极乐世界的这一种这个或者就是棉花刹土，阿弥陀佛他的这个能以所依的时候呢，就讲他的法座是孔雀所抬的。还有一些修持这个阿弥陀佛的仪轨当中呢，也是介绍法座的时候呢是这个孔雀所抬。还有呢，嘎当巴仁波切等大德境界中所见嘎当巴仁波切就是讲嘎托寺的这个祖师嘎当巴德西呢，他就说是在这个境界当中见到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的这个阿弥陀佛的这个法座呢这个是用孔雀所抬。所以此处呢按照第三个根据呢来这个进行描述。就是阿弥陀佛所做的法座是有大如须弥山瓦的八大孔雀和无数小孔雀支撑着的珍宝座。就是说他的这个法座呢是孔雀座。我们看这个唐卡前面就说是在这个照片当中在画法座的时候，它前面也是在法座的一个位置也是孔雀就通过这个孔雀进行表示的。因为这样一种这个一面有两只孔雀就是一面有两只孔雀，它这个法座是四面的，所以说八大孔雀所抬。那么这个是主要的，还有无数小孔雀支撑着的珍宝座。上面有颜六色的牵绊莲花，莲花上有满月人的坐垫，坐垫上方就是首先是这个满月人的坐垫。那么就是说在珍宝座上面有颜六色的牵绊莲花，莲花上面呢有这个满月人很白很圆满的这一种这个坐垫。那么这个圆满的这个月人坐垫呢，有的时候是表示说菩提心彻底圆满的标志。菩提心彻底圆满的标志呢，就是通过满月人的坐垫来进行表示的。所以说很多这样一种既竞争的这个坐垫呢，都是满月人就是愤怒尊呢，有些这个方面是通过这个日人黄色的这种坐垫。那么就是说很多大部分就是讲的是这个满月人白色的坐垫呢，是这个寂静真所做，它主要是表示的菩提心圆满的一种真相。坐垫的上方是名为莲花光顶的珍宝菩提树。那么就是说坐垫的上方或者阿弥陀佛的后面，那么就是有一株菩提树，名字叫做莲花光顶这株菩提树的名字叫莲花光顶，高达60万由旬，树根粗达500由旬，800由旬的枝叶相互掩映，并有争奇斗艳的鲜花及累累的硕果。那么这样一种这个菩提树呢，高60万由旬，然后呢它的树根呢也是这个粗达500由旬然后它的这个枝叶呢达到800由旬，互相掩映的。在这个菩提树上面呢有很多鲜花，还有很多累累的硕果，还有如皎月般的宝珠，地势所持的宝珠如意宝珠等以及珍宝树装饰曼、黄金、珍珠、珍宝的璎珞、铃铛、文铃等装饰者。那么在唐卡当中就前面我们讲到了，好像是这个散盖的方式的表示的里面上面有很多这些珍珠还有这些装饰曼这些珍宝的璎珞铃铛等这方面画得很清楚。有的时候呢是直接是画的是这个菩提树
是通过菩提树来表示的，有的时候呢是通过宝盖的方式来表现的。那么以前的旧版本的这个极乐原文当中呢，有一个这个极乐世界的像后面就是很明显就是菩提树所装饰，后面有很多这样一种这个珍宝蓝叶等所挂的。那么实际上这一方面就是一种功德圆满的装饰。我们在画像的时候呢觉得有点乱我们觉得好像有点乱，挂这么多东西。那实际上真正的这个从他的自信来讲，那么他就说是功德圆满的一种表现的缘故，非常庄严极其庄严。所以说我们在这个看相的时候呢，主要是取它的这样一种这个意义，把它的意义就了知有这样一种这个自信所表达的，有这样一种自信所表达。所以说呢，它的这样一种菩提树是有这样一种很多装饰装饰品所庄严。仅仅见到这个菩提树，直至菩提果之间，不会患眼病。那么下面就是介绍这个菩提树的功德。那么单单见到菩提树，那么从现在呢这个菩提果之间的话，是根本不会患眼病的。然后听到此树的声音，不会患耳病。能够听到这样一种这个树的声音比如说树叶发出的声响也好等等，像这样的话就不会患听到声音之后不会患耳病。若得以品尝，则不会患舌病。那么如果我们就是说品尝菩提树它的这样一种这个上面的东西也好，像这样不会患舌病。身体碰到树影，不会易患身体疾病。若应验此树，则可自然升起本质。见到这棵树以后，不会退转菩提等有无量功德。那么就是说是你如果身体碰到树影，你的身体是永远不会生病的。那么如果能够应验这个树呢，可以自然产生这个殊胜的本质，然后能够见到这棵树呢，不会退转菩提道等有无量功德。这方面讲这个极乐世界的这个菩提树呢，这菩提树呢都是佛陀的发愿力成熟的，通过这样一种这个三根功德加持回向的，所以说有这么圆满的功德。只可惜就是我们看不到。那么像这样的话，就是说是在极乐世界的有情呢，他就说是这个能够见得到有这样一种殊胜的功德而住的。阿弥陀佛背面依靠这样一棵菩提树而安住。那么就介绍了这个身背依靠菩提树这句话的意义。以上是观想身相。佛经中没有直接宣说法座等没有直接宣说法座等所说的菩提树大小等略有不同，因为佛陀的行径不可思议，众生各自福德有大小之别，而导致说法和所见也有所不同。那么在显教的佛经当中呢，没有直接宣讲法座等都有很明显的这个宣讲，所以说是依靠了这样一种密宗续部和仪轨还有这些大德的正见当中去宣讲这个法座。所说的菩提树的大小等略有不同这个原因就是因为佛陀的行径是不可思议的，众生的福德大小不可思议，然后呢就是说意乐等不可思议的缘故呢，就导致在不同经典当中说法，还有很多众生还有很多大的所见呢也是有所不同的。所谓的说法呢，就是讲到了佛经当中对于菩提树的描写的说法，所见呢就是讲这个大德的所见大德他的定境当中见到这样一种菩提树见到这样一种这个极乐世界呢，像这样的所见呢也是有所不同的。所以说他在描述的时候也有这样一种这个不同的情况出现。所以说以前我们看过一个汉地大德他去极乐世界的一种这个一个记录嘛，一个记录后面写完之后呢，后面很多汉地的学者开始批判这个文章，就是说你写的这些东西和阿弥陀经当中很多的描述都不相同，所以说你肯定不是一个真实的。所以后面呢，上次我也讲过，实际上我们不能够这样随随便便讲不能够随随便便讲，就是因为有的时候呢，这些就是说这些所见不一样，大德他自己的所见，通过他的修行，通过他自己的这样一种不同的修行的境界呢，说他看到的这样一种极乐世界和他的境界相合，和他自己的境界相合，所以说他所看到的这些方面的话，就说是这个和另外一些大德所看到的就是不一定要完全一致不一定要完全一致。所以说呢，就是说是这个每个众生或者佛陀的行径不可思议，或大德的修行深浅的就是说也有这样一种这个不相同的地方，或者说就大德这些内心当中的证悟也有不相同的地方。所以说呢，就是说是虽然有不同的地方，我们就不能够很轻率的就是开始说这个都是假的，肯定没有去极乐世界，肯定做个梦或怎么样呢，我们就是没办法这么简单的去否定。所以像这样一种这个否定，有的对我们来讲没什么大必要。下面讲第二个明观其意功德，慈悲慧眼遥视我。那么就是讲其意就阿弥陀佛的理解功德。这个功德是一句来表示的，就慈悲慧眼遥视我。那么慈悲慧眼遥视我呢，就是实际上这个慧眼就是讲佛陀的这样一种智慧，佛陀的意义。那么就是说佛陀的这个意义呢，慈悲的这样一种慧眼也好，或者说佛陀的慈悲心也好，实际上就是说是这个从遥远的极乐世界呢一直看着我
一直在注视着我的。所以说呢就是说是这个佛陀他的这个智慧60当中都没有离开过一切有情，谁在发愿谁在祈祷他，像这样的话就是说是这个没有一个时间错过的。所以现在我们在讲这个极乐世界的在讲极乐世界的这个阿弥陀佛的功德的时候，当我们内心当中听到极乐世界的功德，想要往生的时候呢，这一切全部被佛陀所看见。所以说呢，我们就说我们在讲解的时候，我们也要我们在讲解听闻的时候呢，实际上也要观想佛正在看我们，佛通过很慈悲的这样一种慧眼正在注视着我们。所以说现在我们能够发清净愿的话，当下就能够和佛相应的，当下就可以和佛相应。所以说呢，像这样我们就在这个基础上再的观想，再的回向，终有一天呢，绝对是能够成功的往生到极乐世界上去，就是因为佛一直在关注我们的缘故。如律藏中说，遥远所住佛，慧眼即清净，何惧此之力，顶礼圣机王。那么这个也是要说明佛陀呢，实际上佛陀呢是具备这个没有远近的关照众生的能力的。那么此处讲遥远所住佛，慧眼即清净，那么就是说虽然有的时候显现上面呢，我们和佛似乎就是说是距离很远，比如说阿弥陀佛在10万亿刹土之外的极乐世界，我们呢是在这个娑婆世界。那么我们在观想祈祷的时候呢，是不是根本没有起作用，或者佛陀没办法了知呢？并不是这样的。那么佛陀的慧眼很清净，佛陀的意周遍一切。所以说呢，就是说是这个何惧此之力，谁具有这样一种对治众生烦恼的能力呢？实际上你佛就具备这种能力。所以说何惧此之力当中治就是讲对治的意思，能够就是说是对治。那么对治什么呢？能够对治有情相续当中的烦恼，对治有情相续当中的这样一种这个业障等。所以说何惧此之力就是讲佛陀，实际上就是讲佛他具备这样一种能够对治有情烦恼的力量。顶礼圣医王，所以说我们就要顶礼圣医王，因为佛陀就是医王的缘故，他能够对治有情相续当中身心二病，一切众生的相续二病、身心二病都能够对治。所以说对于这样一种具备这个清净慧眼的，能够疗治一切有情疾病的殊胜医王，恭恭敬顶礼。如果自己具有信心，那么佛陀的关照是无有远近的。如果我们自己有信心的话，那么佛陀的关照没有远近，我们不用担心，就是说是佛陀能不能了知我的心声，能不能够听到我的呼唤呢？实际上就是说，我们如果自己有信心的话，那么佛陀的关照绝对没有远近。然后反方面讲，如果自己没有信心，即便住在佛的身边，又能怎么样呢？如果你没有信心，即便是身体和佛靠得很近，但实际上就是说是这个距离自己和佛的距离仍然是千山万水的差别，没办法得到相应。那么如果自己有信心呢，那么佛陀的关照绝对没有远近。而且有的时候呢，现象上面这些这个这个释迦佛也好或者说这些大的法门的摩切也好，如果就是说实际上显现了涅槃，显现了这个圆寂，但实际上它的这个智慧身呢，法身是永远不如圆寂的，报身永远不如圆寂的。所以实际上在法界当中还是这样存在。我们如果有这样清净的信心去祈祷的话，还是得加持，仍然是可以得加持，和一般的凡夫人死去之后呢，就是根本不相同的。所以主要呢还是自己要具备这种信心，但是我们要具备这种信心呢，还是要对这个基本的问题有一个了解，就是为什么佛陀的关照没有远近，为什么这些佛实现涅槃之后还有加持力的原因是什么？像这样的话，就是对于这个佛陀的这个殊胜的功德周入或者佛陀的法身周遍一切法界，所以说呢，你如果什么时候是祈祷，你在哪个地方祈祷，就会在你的心中显现佛陀的加持。那么还有呢，就是讲到了这个化身虽然显现上面去入涅槃，但是佛陀的或者这些大德的智慧身呢，它是永远不会涅槃的。所以说呢从这些方面根据，如果把这些基础的问题内心当中有定解的话，我们在什么地方祈祷都可以，什么地方祈祷就可以的。所以说呢，在这样一种前提下，有佛像作为所依也好，或者没有佛像作为所依，你观想这个佛像绝对是这个意义上绝对是无二的。譬如虽然太阳位于高高的天空中，但是它的光芒却可照射到此处。打比喻讲呢，就是说太阳处于很高的天空当中，但是它的光芒就可以照射到这个地面上的。本来圆满正等觉，恒时具足大悲心，无论自己祈祷于佛，佛的大悲关照始终周遍各方。那么就是说从一方面讲的话，圆满正等觉佛陀呢，阿弥陀佛也好，释迦佛也好，恒时具足大悲心，大悲心都是一种这个无为法的方式而具备的。所以说呢，他的这个大悲心是完全具备的，而且是周遍一切的周遍一切。那么不管自己祈祷或者不祈祷，但是佛的这个大悲心呢，佛的大悲的关照始终是周遍一切方位。
然而如果没有以信心祈祷开启大悲之门，则无法见到加持的光明。那么就是说佛陀的大悲心周遍一切，但为什么我们得不到加持呢？为什么就是说我们就还是需要通过祈祷的方式要得加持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就是说是任何一个法都要具备因缘，而且就是说是你要得到什么样的果，它必须要具备某种因缘某种特殊的因缘。所以说我们得到佛的加持这种现象呢是一种果，我们得到佛加持这种现象是一种果，那么这种果必须也要具备缘起，如果缺少了缘起仍然是没办法显现的。所以佛的大悲心周遍各方，但是这个时候如果我们没有通过强烈的信心的祈祷来开启这种大悲之门的话，还是没有办法得到加持的光明的。就是说佛的这个大悲周遍是周遍的，但是呢自己如果没有信心的话接收不到就像这个收音机和电波的关系一样。那么就是电波它可以说是一种这个周遍的自信，我们说是从相似的比喻相似的比喻呢，这个电波的这个它是一种周遍的自信，但是如果你不开收音机，你就接受不到信号。那么你把收音机打开了，你能够接受到了信号，就是这样的一个问题。所以说佛陀的大悲心周遍一切。那么如果我们没有信心没有通过信心的祈祷的话，就缺缘了，缺缘故不生。你的这个缘缺了就不会生。所以说呢，如果我们没有信心的祈祷的话，就没办法得到加持。因此说呢，我们对于这个佛的大悲周遍一切要升起定境。然后呢，虽然佛的大悲周遍一切，但是我们也必须要通过信心来相应通过自己的清净信心的相应，这种加持，这种大悲心也要升起定境。所以说如果我们没有信心的话，就没办法得到就是说加持的光明。所以说呢，就是往生极乐世界呢这个法的话，有些大德在强调这个容易往生，有的些大德在强调这样佛愿力的时候呢，唯一说这个是一种他力法门唯一说是他力，但是我们就是说，如果是从强调佛陀的这个愿力非常的强，或就是说是几乎完全是靠佛的加持里面往生的话，也可以说是完全是他力。但是呢，在这个问题上面呢，我们也知道呢，就是说是完全是他力的话如果完全是他力，不考虑一点自力的这样一种这个因素，那么所有的众生应该无情往生极乐世界。那么为什么一部分众生能往生，一部分众生不能往生呢？就是说一部分众生他具备了这样一种清净的信心，祈祷的这一部分就是自力，佛的他力已经具备了，那么我们还是要具备相应的自力。那么就是说是在这个自力的情况下祈祷，你愿意去的话就是说二者之间相应之后就可以往生。如果就是说是没有自力的话，还是不行的，确确实实还是不行。所以说呢，我们要得到佛的加持呢必须要具备清净的信心来亲近祈祷。例如，虽然室外太阳时常升起，可是假设没有门窗，则阳光不可能射力就是打比喻讲的话，这个外面的太阳呢虽然是这个时常升起，每天这个太阳都会升起，但是如果我们的房子没有门窗的话，那么这个阳光是不可能射力的。所以说这样这个佛的加持，所以周遍一切法界。但是这个有情呢，他处在这个加持当中，他没有信心，就没有办法接收到佛的加持的信号没有清净的信心祈祷的话，没办法得到加持往生极乐世界。所以说实际上以前我们还是处在这个佛的大悲关照当中的，也就是佛成佛已经10劫了，那么我们在处在轮回当中肯定也是有10劫以上。所以说实际上在这个10劫当中，10个大劫当中呢，我们都是处在佛的这个大悲关照的范围之内的。那么之所以我们没有得到这个感应呢就是没有真正做祈祷。那么现在我们要了知这个问题，佛陀的加持就在我们的这个相对当中，就在我们的身边。那么只要我们能够调整自己的信心的话，当下也可以和佛的愿力、佛的智慧相应。那么这样一种这个内外因缘具备之后呢，一方面自己很愿意往生，一方面佛很愿意往生，那么两个因缘汇合之后，就非常容易到极乐世界去。所化众生要得遇佛陀的大悲加持，必须要集之进藏。如果没有以集之进藏来净化之相续，则无法亲近佛陀。如同明镜未经察视，便不能显现影像一样。那么所化的众生，比如说我们呢，要遇到这个要得到佛陀的大悲加持，那么必须呢也要具备相应的圣言。那么这个就是集之进藏。那么如果没有集之进藏，没有通过集之进藏的方式来净化我们的相续的话，那么还是没办法见到佛陀的。打比喻讲呢，就是一个明镜如果没经擦拭它里面，它上面就是说明镜的表面有很厚一层灰的话，也没办法显现影像。如果你把这样一种这个灰尘擦干净之后呢，马上就能够显现影像。所以说我们内心当中能不能够显现佛陀加持影像，要看你相续是否清净。那么我们相续如果说是很杂乱对于这样一种世间妙欲对于世间八法等等，有很多这样一种这个分别恶念染污的话，那么在这样浑浊的相续当中，
很难显现佛陀加持的影像。所以说，如果我们要让这个佛陀的影像加持的影像在我们内心当中显现出来啊，必须要通过集资经论的方式来净化这相续啊。平时呢，我们也要有这样一种这个啊，就有这样一种修法作为我们的这个方便。这个以上讲完了这个佛陀的这个身相功德和佛陀的义的功德。下面讲第三明观主要卷述。右侧观世音菩萨身白，左手持白莲；左侧大势至菩萨身蓝，左持金刚莲；右手施一印象舞，三大主尊如三王，巍然朗然坦然住。那么首先呢是这个就是说是要我们明观就是极乐世界两大菩萨。两大菩萨呢是阿弥陀佛的右侧就是观世音菩萨，它的这样一种这个颜色的身体的颜色是白色的，它的标志呢是这个左手是白莲花。那么就是说是左侧阿弥陀佛的左侧呢是大势至菩萨，或者我们讲金刚手。那么这个大势至菩萨呢，它是身体是蓝色的，左手呢持这个金刚莲金刚莲的意思就是讲在莲花上面有一个金刚杵莲花上面放一个金刚杵，我看有些汉地的佛像也是这样画的。那么在这个莲花上面的一个金刚杵的像，右手施一印象舞。那么就是说两个菩萨的右手都是以施一印，就是说印象施一印呢就是就对准我自己，对准一切众生就是左手呢是在用这个表示，右手呢是都是施一印。三大主尊如三王，那么就是极乐世界的三大主尊犹如须弥山王一样，巍然朗然坦然巍然是指身体的功德就是说是非常的这个高大。朗然呢是指个妙音的功德，朗朗然的这样一种60人梵音。坦然呢是讲义的功德，是讲智慧的功德，就是说恒时坦然不动摇而安住。所以说巍然朗然坦然住分别描绘了就是说三大主尊生与义的这样一种殊胜功德。接着观想，阿弥陀佛身体的右侧是圣者观世音菩萨，身色洁白，表示助于轮回，却未沾染轮回的过患。那么就是说是阿弥陀佛右边的这个观世音菩萨呢，它这个就是说是这个身体的颜色是白色的。那么身体白色的原因是为了表示助于轮回当中根本不被轮回所染污的这一种这个殊胜功德。一面二臂以各种报身圆满服饰颜饰，左手以三宝印持6拜白莲花经于胸间。那么就是观世音菩萨呢，也是这个一面二臂的这个自信，前面也介绍过一面二臂。那么以这个各种报身圆满服饰颜饰，那么此处呢就是这个观世音菩萨的显现是报身相，所以说显现报身相的时候也有这个宝冠。有这些璎珞等等这些这个殊胜的这个报身装饰。以报身装饰呢是大概的前行当中也有图画可以参考。左手以三宝印持6拜白莲花经于胸前，就说是这个观世音菩萨呢是这个左手以三宝印持6拜白莲花经就于胸间的下面还有讲这个三宝印表示以白莲花般纯洁的大悲心慈悯众生，就是说他把这样一种这个手印，他的手印是在胸前持白莲花经的意思，就是说他的内心他的这个内心当中呢是有这个有如白莲花一样纯净的大悲心，有这种大悲心是这个慈悯众生的，所以说他这个就是说是左手放在胸间持白莲花经的意思是表示这个，主要是表示大悲心的功德。白莲在耳边绽放，表示相续中暗熟所闻之法义，并且增长自悲力。那么白莲花呢是在这个耳边绽放的白莲花在耳边绽放，那么表示相续当中暗熟所闻之法义，就是说他这个这样一种这个在耳边开放的原因，就是说他所听闻的一切的法义全部是在相续当中非常成熟，而且呢是增长自悲力的，一切增长自悲力是不断的增长，已经圆满了。阿弥陀佛身体的左侧是大势至菩萨，即金刚手。那么阿弥陀佛身体的这个左边呢是大势至菩萨或者是讲到这个金刚手菩萨。身色碧蓝表示法性不变。那么就是这个金刚手菩萨的身色的颜色是碧蓝色的，表示呢法性不变。在很多就是说显宗密宗的这样一种这个经论当中呢，在讲法性的时候，很多时候要做比喻的时候都是用碧蓝的天空来做比喻的。所以说碧蓝的天空它有一种表示法性的一种意义在里面，所以说呢这个金刚手菩萨的身体碧蓝色呢也是表示法性根本不变化。一面二臂具足报身装束，左手以三宝印
直持金刚所连饰的莲花与胸间，这表示其获得诸佛三昧人的观点。左手他是左手呢，也是以金刚以三宝印呢直持金刚所连饰的莲花，在这个胸间呢，就是说是支持这样一种这个金刚颜色的莲花。那么是怎么表示呢？主要是表示获得了诸佛三昧人的观点，那也就是这个金刚杵。那么这个金刚杵呢，是表示已经获得了诸佛生密、语密和意灭能力的观点。所以说从这个方面来说表示，二位大菩萨右手都是以施一印指向自己表示。任何众生若祈祷我们，则不必畏惧三界轮回之苦，即是无畏师的标志。那么就是说，两位大菩萨的右手都是施一印，施一印呢，有时候也叫施无畏也叫施无畏印。那么就是说是施无畏，或者是讲这个施一印的意思是怎么样表示的呢？就是说，如果众生祈祷两个菩萨的话，那么肯定不需要畏惧这个三界轮回的痛苦。所以说，这个就是一种无畏布施的标志，就是一种这个施无畏印，或者说是施一印。那么这个依呢，也是一种依靠的意思施一印的依呢是一种依靠，或者也可以直接理解成无畏的意思。能够施与无畏，能够施与无畏就是有施依的意思，那就是施一印或者施无畏印像这样都是一个含义的。那么下面是介绍施一印，这里的施一印是右手从身体的髋骨处伸开做摸顶式。那么就说是这个施一印呢，它就是讲一种摸顶的这个形式就是一种摸顶的形式。右手从身体的髋骨的就是讲一般，就有些地方讲是胯骨，就是讲这个组成这个骨盆的两个大骨头像这样的话就是个胯骨，在这样一种髋骨处伸开，那么也是在这个地方伸开做摸顶的样子，这个就是讲一种这个施一印。三宝印是左手在胸前，以拇指、食指的指尖直持莲花经，其余三指向上伸直。这就讲的是三宝印。三宝印呢，就是讲这个拇指和食指的指尖相连指尖相连直持莲花经，其余的三个手指呢向上伸直，这个就是三宝印了。就像文殊师利菩萨的这个拿莲莲花的这个样子，或者就是说很多这个大德的这个说法印也像是说法印的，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个就是叫做三宝印。所以说呢，就是这个两个大菩萨在支持这个莲花经的时候呢，都是这样一种这个三宝印。二位菩萨以站立式安住，表示一切菩萨利益众生刹那也不懈怠，并去大乘道。那么为什么以站立式呢？站立式有一种表象还有一种表象，它的表象就是说一切的菩萨都是利益众生为了利益众生的刹那也不懈怠，站立的样子。他就是说，按立站立相呢，就是说一切菩萨利益众生刹那不懈怠，而且呢，就是说让众生去大乘道的一种标志。所以说站立式来进行表示的。以上阿弥陀佛与二大菩萨眷属及三大主尊，犹如须弥山王一般胜过他众，巍然鹤立，身体妙相随好的功德极其明显。那么三大主尊呢就是说犹如须弥山王一样，超过其他的眷属远远超过这个其他的眷属的。就是巍然鹤立，身体的妙相呢，这个妙相随好功德非常明显的。也就是说，阿弥陀佛身色宛如阳光照射在红莲宝山上一般红亮。那么这个就是因为阿弥陀佛是红色，所以说呢，也犹如这个阳光照在红莲宝山一样非常明亮。观世音菩萨身色如同阳光射在雪山上一般洁白。那么观音菩萨是白色，所以说他的这个样子也犹如雪山就阳光照在雪山一样，就像我们在前贤当中讲金刚萨埵一样，金刚萨埵也是身体是白色的，所以说犹如阳光照在雪山上一样一方面呢是非常的这个洁白，一方面是一种耀眼的这种光芒。大智的菩萨身色好似阳光普照在蓝宝石上一般碧蓝他们身体所发出的光芒照亮所有刹土。那么我们要了知的时候呢，也可以通过这个方式犹如这个阳光照在红色的宝石山上等等，这样观想时候呢，实际上就能够这个加深我们对于三大主尊的印象。我们对于这样三大主尊的印象越清晰越圆满，那么实际上我们就是在这个观想的时候就越容易观想。那么如果观想的很纯熟的话，一旦临终的时候呢，没有其他念头了，马上就可以观想极乐世界，马上就能够观想三大主尊。那么通过这样一种缘起的观想之后呢，它之间三大主尊从极乐世界来引诱我们到极乐世界去。所以平时把这些观想就是说纯熟观想的清楚是非常关键的很关键。所以平时呢也是要这个在的观想语言是60种梵音的梵音之自信清晰明朗，悦耳的妙音传遍整个刹土。那么此处的讲这个朗然，什么叫朗然呢？就是讲这个语言的自信。那么就三大主人都具备60种梵音，
60种梵经呢是在这个经算论当中也是有这个宣讲，在这个弘法品当中对弘法品当中对于60种梵经都已经做了观察的。金星明呢，悦耳的妙音是传承这个差的，亦是慈悲智慧大光明之自信，恒时坦然安住。那么所谓的坦然住呢，就是讲到了这个义的功德是慈悲和智慧大光明无二的一种这个本体自信，所以说内心完全是这个慈悲和智慧的自信，恒时坦然而住。这就是明观的主要眷属的功德。今天讲到这里。